人家都说呢，下雨天你不是吃火锅，都是钻被窝。我这时候可是上坡，今天可不敢离开我的镜头啊！带你上山寻找好宝贝，看看这个宝贝怎么样，喜不喜欢人？很多人都喜欢吃，但是都不敢吃，因为啥？认不准。今天叫我来教教你认真，来看看这一排绿，据这个长相来看啊，我已经确定它是叫牛肝菌。下面把它采出来，来切床，把它拍一拍，主要是为了菌种能够落下。看，我跟你说这叫啥啊？牛肝菌中的其中一菌，它叫见手青，这是手一摸，看看啊，掰开是黄，迅速1秒之内变青，这个就是大名鼎鼎的见手青。哇塞，看这一片有大有小，我光想要大呀。嘿，这个可以，这个漂亮。你以为藏到这儿我都看不见你了？我的眼睛平时不自视，一进山那都是高度集中。哇，这个漂亮，这个品相好看。嘿，哇，这个也是见手青，你看这个是真正比较完美了呀。还有，嘿，哎呀，这小是小，这也是很完美。看这一块，这都很容易混淆呀。是不是长得可像咱以前在家吃那鹿茸？这个长得细细的、白白的，颜色非常像，它叫细枝珊瑚菌，也属于珊瑚菌的一种。但是这个是不可以吃的哦，一定要盯准。进山的时候你一定要知道才能吃，不知道不要轻易吃。哇，山中都是宝，不过这个个头有点小，不是老好找。你要不仔细看，那它都是看不着呀。这个有一个非常洋气的名字，像小伞一样。这个你知道它叫啥名吗？它叫紫荆辣蘑，这里边还藏着牛肝菌呀！你看它还有邻居做朋友哎。这个牛肝菌也漂亮。刚才见了见手青，这会儿我叫你看看啥叫见手红。来往这瞅，看见这个长得不太好看，它就叫松塔牛肝菌，它也是牛肝菌中的一种。为啥叫见手红啊？先把它拔下来，然后掰开给你看看啊。哎呦嘿！看见没有，已经变红了啊！你上山呀，要没有的18万5亿，可是不敢轻易上山呀。你看这个菌长在悬崖峭壁上，它是兄弟俩呀。这个叫啥你知道吧？这个和刚才的牛肝菌可像，但是它有一个名字叫美味牛肝菌，性情气长，真喜欢人呀。嘿，嘿。闻着我现在都想吃它，不过这时候可不敢吃。看完大的美味牛肝菌，再来看看它的童年。真漂亮呀，人家也有美丽的童年呀，小时候真可爱。这一会儿是找到牛肝菌的窝了呀，全是美味牛肝菌。你看看这，看这大不大漂亮，全部给它拍醒，醒走。嘿，这个菇你可得仔细看好啊！这个就成天咱唱那歌呀，红闪闪，白干干，吃完烫板板。不要吃啊！这红菇只能吃上边是红，干也是红。这个看见味扔。看到这个菌，一定要记住，坚决不能吃。重要的事情说3遍，坚决不能吃。来仔细看，这叫网格鹅膏菌。为啥？它是穿裙子带靴子，你看它上边是不是穿一个裙子，它下边还有一个靴子，不小心被我踩断。但是你看外观，记住它上边有网格一样，逗它看见扔。这走吧，这蘑菇还有真多，踩不稳，老是可惜。不走吧，天快黑，唉，真纠结，还是走吧。我不给这收追蚊子，老爷回家。